它不是猫科的吧？这不是猫应该有的行为，好不好？你真的是猫吗？你敢叫爸爸？爸爸。我在干嘛？它好可爱啊！好酷啊！它会舔我哎，它舌头很刺哎。超可爱的，它的一个，哎呀，无尾狐啊！无尾狐，你看它啦，怎么会这样子啊？这个是猫吗？在翻肚肚哎，他根本就是一个人呐、啊，而且是一个小霸王。他是你们的弟弟哦，你太夸张了啦，阿伟。直接躺下哎。对呀、啊，你这样会被 MIB 抓去研究哦，这不是猫应该有的行为好不好？这样的话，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那完全就是超放松的。对呀、啊，这太神奇了啦！到底怎么办到的？他不是猫科的吧？到底是什么原因？宝宝好可爱哦，你看这个脸，妈呀，太可爱了！嗯，来来来来来，哈哈，咬我咬我！好了，睡觉睡觉，太幸福了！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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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吼吼吼吼，又在等了又在等了，等一下等一下，还没，太可爱了，快被背了，好羡慕哦！没有这样子举起来，这张被子很像宝宝床。感动没了，小朋友，回不去了，回不去了。是哪个？哎呦，我要睡觉，你可以来陪我，知道吗？孩子，怎么那么可爱呀、啊？干嘛啦？在这边躺一下，你也要来？你真的有够可爱的呢！你怎么可以这么的可爱呀、啊？呜、哦，超级宝贝，躺下吧，孩子，可以的，躺下吧，啊啊，躺下啊，鸟喂。怎么会这么的可爱？你真的是猫吗？你们都在呼呼喂，已经不是幼猫了。怎么会这么的黏人呢、啊？啊呼喂，你真的好像一个人哦。那爸爸去工作啦，你小睡一下再去编片啊。怎么啦？没吃饱吗？那你想吃什么？没吃饱哦，赶快去吃饭啊。好不好？还是想摸摸而已。啊，摸摸摸摸，要吃饭吗？好不啊，怎么是在等测测喂食器对不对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啊、哦，快到了，时间快到了。他等下会自己下，好不好？好好好，黑妞也是哈、哦，太好了，帮你们下一个，但不能抢哦，喂食。不管他，不管他，我来来来多买一个几台的，来吃就好了，好不好？这就是人生啊！爸爸，爸爸，爸爸，你刚说什么？你刚说什么？你刚叫爸爸？真的假的？好可爱的。你这个手是怎样的、啊？你不要太夸张好不好？我可能不能跟别人说你真的会讲话哦，你会被送去 MIB 或者是 NASA 呢，受不了呢。